时髦，随性，张扬。ins 风咖啡小馆内阳光正好，新锐买手店和复古市集潮人汇聚，花市沿街叫卖络绎不绝，街头艺人的曼妙弹唱萦绕耳边。来过东伦敦，才算是真正的到了英国。Bethnal Green 就坐落在伦敦东二区，与伦敦新老两大金融城形成一个金三角。东临伦敦最大公园之一 Victoria Park， 步行十分钟。公园拥有广袤的绿草坪、宁静的湖泊和蜿蜒的小径，占地 86.18 公顷。Bethnal Green 西临伦敦创意文化街区 Shoreditch， 步行15分钟。这里有着众多独立画廊、艺术馆、家具潮牌店，是文艺青年和艺术家的心头好。步行三分钟就是伦敦的摄政运河，它轻盈地穿梭在繁华的城市中，河道上船只悠然飘行，流淌的水面倒映着蔚蓝的天空，勾勒出一幅恍若童话的画面。穿过运河上的小桥，步行五分钟就是 Broadway Market， 它被誉为东伦敦的诺丁山，70多家各种宝藏咖啡馆、潮牌店铺、复古集市、情调 Bistro 在此陈列，许多经典电影也曾在此取景。历史痕迹与流行文化杂糅成趣，多元鲜明的街区风景目不暇接，四通八达交通网络助力东伦敦成为吸引优质企业和高净值人群的新商业中心，而曾经的工业痕迹之上，丰富多彩的娱乐餐饮空间蓬荜生辉，赋予了东伦敦别样的魅力。